这个是宇宙魔方，这个就是路边的一个灯箱，差别就在一个柔光镜上。在大疆 Pocket 3原厂的相机保护壳里面就有一个黑柔滤镜的卡槽，所以大家对黑柔滤镜还是比较熟悉的，它可以柔化画面中的高光区域，容易产生一点点梦幻的效果。所以呢，也有很多朋友用黑柔滤镜来美化皮肤，起到类似后期磨皮的效果。我注意到斯莫格的这个 Pocket 滤镜套餐里面，除了一个常见的黑柔滤镜和偏振镜之外，还多了一个白柔滤镜，这在 Pocket 滤镜中还是挺少见的。它应该是为了区分黑柔滤镜，所以把它叫做白柔滤镜，其实就是传统摄影中的柔光镜。比较下来，是不是装了白柔滤镜的效果看起来更舒服一点呢？相比黑柔滤镜来说，白柔滤镜柔化的就不只是高光部分，暗光环境下黑柔的效果更突出。如果大家经常是用 Pocket 3来做一些日常的生活记录，加上一个白柔滤镜，就有一点小清新的感觉。上手之后还发现斯莫格的 Pocket 滤镜还有一点点小巧思。之前我吐槽过，大多数的 Pocket 磁吸滤镜安装的时候都很方便，但是拆滤镜的时候对我这样的小胖手来说很不友好，经常抠到镜头上或者抠到滤镜上。斯莫格的这款滤镜左右两边是有两个小凸起的，用手指一搭就拆下来了，这样拆装滤镜就方便多了。虽然只是一个小的改进，但是非常非常实用。当然，所有的柔光滤镜效果都可以在后期软件中通过后期滤镜来添加出类似的效果。如果你熟悉后期调色，柔化的范围、柔化的强度都可以自由灵活的控制。如果你并不熟悉后期，或者你更倾向于直接出片，那么这种生活记录像的片子还挺适合加上一个白柔滤镜的。